大家好，我是林峰，欢迎大家收看林峰带你征服天龙四系列视频教程。在这一节里面给大家讲一下单片机的收入，在前面的所有的课程里面都是给大家介绍怎么来让单片机输出就是输出数据，然后控制外设进行控制外设怎么来工作。好，然后从这一节课开始呢，就给大家讲一下怎么来输入这个信号，给单片机输入信号。好，首先来看一下课件。在这一节里面呢，主要给大家讲一下独立键盘。第一个是独立键盘的原理，然后第二个是检测。在这里咱们也是写一个程序来检测一下这个独立键盘，好吧。然后咱们简单的看一下这个比较常见的几种键盘。第一个键盘一般可以分为编码键盘。编码键盘 PS2 这个就是咱们电脑上用的那种圆口的那个键盘，就是电脑键盘，它是编码的。它这个键盘里面呢带一个编码的芯片，然后你每摁下一个键呢，它会往电脑上发送这个，你看它会发送这个按键码号、编码号或者键值，然后呢一般有 BCD 和 ASCII 的。然后还有一些是非编码的键盘，非编码的键盘呢主要是靠软件编程来识别的，就是说它就是要靠你单片机自己来识别的。在单片机的组成的系统当中呢，用的最多的注意最多的是非编码键盘。非编码键盘又分为独立式非编码键盘还有行列式非编码键盘。独立式非编码键盘就是咱们平时比较常见的，就是独立按键，所谓的独立按键。然后这个行列式非编码键盘呢，也就是矩阵键盘，就是咱们平时说的矩阵键盘。好，咱们看一下，这个就是一个非常非常典型的一个矩阵键盘，四乘四的，看四乘四的。四乘四的矩阵键盘呢，其实使用是非常非常广泛的。大家可以平时注意观察的话，就可以发现，首先像平时用的电话是不是四乘四的，然后手机可能除了可能它那个输入的键盘上面是有四乘四，然后旁边还有几个键，那就可能四乘五。那么等大家学把这一章学过之后，你就会很容易就是说你以后自己是很容易就可以设计出四乘四或者四乘五，因为它的原理都是一样的。像这种四乘四在单片机里面是使用的非常非常广泛的，就是这种键盘。然后这个就是电脑键盘了，就是它有 USB 口的，还有这个圆口的，就是 PS2 口两种接口的。然后在以后的课程当中，我会给大家讲怎么来识别电脑的这个 PC 机的这个键盘的键值，怎么来识别，好吧。好，咱们先来看一下独立键盘的这个电路图。这就是一个独立键盘的电路图，然后大家看这里有个 IO 口，也就是说它这里呢就是你 IO 口一般都是接到这个位置，然后按键的这边呢接的是 GND， 看到吗，是 GND， 就是接 D 零伏。然后大家看，通常是适用于这个独立按键的控制，这个电阻值一般取 10K， 注意这个电阻，注意大小是 10K。 然后再看下面，在51单片机的 IO 口内部已经包含上拉电阻，所以可以不接。但是要注意，这里面说的包含上拉电阻的是 P1 P2 和 P3， 其中 P0 是不包含上拉电阻的，就是说它内部是没有的。大家可以回忆一下，在有一节课当中我给大家讲这个，稍微给大家提了一下这个单片机的最小系统里面，我就说到这个 P0 口外面要接一个排阻 10K 左右的排阻，不知道大家还有没有印象。因为 P0 的内部结构和这三个 IO， 就这三组 IO 口是不太一样的，它内部是不带这个上拉电阻的，所以说咱们要把它当作就是和他们一样，就把它当作和这三组 IO 口一样使用的话，那么咱们就需要在外面
接上一个 10K 的上拉电阻，所以说就在那里接了一个拍阻，然后接完拍阻以后，那么这四组 L 口都可以接，也就是说我这个电路可以接到这个 L 口，可以接到单片机的任何一个 L 口上面，明白了吗？然后这里呢咱们先不给大家讲，这个这边是软件消抖，这边是硬件消抖的。硬件消抖咱们不讲，因为为什么呢？硬件消抖其实它就是你拿硬件电路做好了，它是有个触发器嘛，拿硬件电路做好了以后，然后它就自动会消抖了。像一般情况就是在这个 CPU 可能非常繁忙，就是你没有时间来感觉用来做软件消抖很不划算的时候，你才会考虑用硬件消抖。一般情况下咱们都是软件消抖。然后咱们看一下这个独立键盘的驱动原理，总结起来就是查看，就是查这个 L 口的状态。就拿上面的这个电路举例，我们的目的是要判断按键是否按下，对不对？那么按下时这个 L 口的电频为低，因为它这里接到的是 GND， 看清楚了。如果我一合上的话，那么它就是低电频，然后不认的时候为高电频。它的检测过程是先给对应的 L 口设置一，大家要注意了这句话，先给对应的 L 口置一。为什么要给它置一呢？是这样子的，51单片机里面的 L 口其实不是真正意义上的 L 口，也就是说它一般好多书都说它是准双向 L 口，是这么说的。为什么它是这样？它这个 L 口啊，你要让它，咱们的这个独立键盘接到的是 P3 上面，如果说我要让这个 P3 这一组引脚作为输入使用的话，因为咱们要检测键盘，那么肯定是把这个引脚当作输入来使用了，对不对？那么我要给它置一，也就是说我要让它先让它输出 0xFF， 然后有了这条语句之后，然后这个 P3 口才可以当作输入引脚使用。 P1 P2 也是一样的，明白了吗？也就是说你单片机的这个 IO 口要当作输入来使用，必须先让它置一，先让它输出一，然后才可以用，明白了吗？然后看，当你把这个 IO 口置一之后，然后再读这个 IO 口，如果还是零，那么说明没有按键按下。不，如果还是一啊，如果还是一，说明没有按键按下。如果是零，说明有按键按下了。这就是独立键盘的原理。然后讲完了原理以后呢，咱们来看一下这个电路头，看一下咱们这个电路头。好，这就是咱们的这个电路头。咱们今天这节课呢就给大家讲这个独立键盘的检测，然后下一节课给大家讲这个矩阵键盘，好吧。看这里有四个独立键盘，这个独立按键 K1 K2 K3 一直到 K4， 然后它接的是 P32 P33 P34 P35。 然后咱们这里就先这里这节课呢就给大家讲这一个，就讲 K1， 咱们就讲一下 K1 怎么来检测。如果 K1 会的话，那么你这三个你肯定也就会了，对不对？好，那么咱们现在就可以来写程序了，写个程序来检测一下。咱们就简单的等一下，在写这个程序之前，还有一个知识点要跟大家说一下，就是这里。还是在这里给大家画一下。我现在这里画个开关。好，
然后呢，假设我现在这边是低电平，然后这边是高电平，那么我现在这个开关合上去，然后它俩就变成一条线了。那么一条线的话，它俩的电平肯定是一样。那么现在大家想一想，它这根线上应该是高电平还是低电平？这就涉及到一个叫做线语，就是数字电路里面的线语，线语的概念。什么是线语呢？线语的意思就是说，当你这就是说，当你在这种情况下，只要有一端是低电平，那么这根线就是低电平，因为是铝的关系嘛。铝，大家给大家讲过铝的嘛，铝只要有零，它必须是零，只有在两个都是一的情况下，它才是一。那么也就是说，我这根线就是这个开关的两端，只要有任何一端有是低电平，那么开关合上以后，这所有的都是低电平。那么只有当这两端都是高电平的时候，你开关合上以后，它才是高电平，对不对？那么讲完线语以后，再给大家画另外一个叫线或这个线或什么意思啊？线或只是就是当你这个假设我这一段是 Z。给大家讲过的这个叫高阻态，如果说我这一端是高阻态的话，那么就是现货。现货什么意思？如果你这端是零，那么我开关一合上，那么这条线就都是零。如果我这端是一，那么我开关一合上，那么所有的都是一，就是这样子的。这就是这两个概念。然后讲完了以后 OK， 咱们现在可以来写这个程序了，把关掉，把原来那个程序关掉。好，新建一个。好，然后把它添加进来。好了，在这个写这个程序之前呢，我在上课之前呢写了一段代码，我先把它复制过来，复制过来之后再给大家讲，先把它复制一下。好，复制过来了，这些就没什么好讲了，这之前都跟大家说过了，就我是为了节省时间，然后咱们就直接给它贴过来，然后看这个。这里有两个数组，这两个数组是干什么呢？这个是数码管的断选，这个是数码管的位选。断选因为咱们讲过嘛，就是像0406大家肯定有印象，就是表示一嘛，我这里就从0到9，就是然后把它放到一个数组里面，因为咱们以后要用到数码管来显示东西的话，那么就需要这些。然后这里是位选，因为咱们回忆一下数码管的位选是不是接到单面间的 P24、25、26 上面，对不对？然后 P23 还得一直是高电平，因为有一片573的 LE 是接在 P23 上面，对不对？那么咱们就这里呢就做了这么一个数组，正好是用来显示数字用的，然后我就把它都贴过来，以后咱们就要写程序的时候，这些就可以不用重复再写了，到时候就直接从这里贴过去。然后有延时函数，之前给大家讲的时候，延时函数都是即兴发挥啊，就是靠感觉来写，就是延时多久。那么咱们以后可能需要一些比较精确的延时，所以呢，我这里就弄了几个，一个是延时50微秒，50微秒的，当然这个 T 越大要大一些才比较准，要是小的话可能就不太准啊。然后呢，还有个延时50毫秒，就这两个延时函数，因为咱们方便使用嘛，以后大家要自己做什么东西的话，你也可以拿来用，直接拿来用，好吧？好，现在接下来咱们就可以写程序了，开始检测这个，来识别这个独立键盘，识别独立按键。
咱们识别这个 key1 好吧。首先因为它是接到这个 P32 上面，对不对？那么咱们就要对这个位景进行操作了啊。那么前面肯定就需要一个位定义 key1 等于 P 对吧， key1 等于 P32。 然后呢咱们再把这个关掉，好， key1 等于 P32。 然后现在就可以来写这个程序了。我呢想想，首先呢咱们说了这个 P3 呢要让它变输入，对不对？那么就首先得输出 0xf， 然后现在这个 P3 就具有输入功能。具有输入功能以后， OK， 咱们来检测这个，咱们不是要检测吗？先给它置一，置完一然后再读这个 IO 口，如果还是一说明没有按下，如果是零说明按下了，对不对？那么咱们就检测这个 IO 口嘛，看它是不是等于零，是不是有键按下，对不对？因为有键按下以后它会被拉成低电平。那么我们现在这条语句就是检测是不是有键按下去，对吧？如果有键摁下去，那么这样咱们让它点亮一个灯泡，点亮一个发光机管吧。有键摁下去给点现象 BIT， 咱们就点亮第一个发光机管，它的接到是 P0 上面，对不对？好，那么咱们来看一下，如果有键摁下去 LED0 等于零，对吧？等于零是点亮，然后否则的话，如果没有键按下去 ，LED0 等于一 ，OK， 就这么简单了。这那么大家注意一下，它单面积就检测一遍了，这个就检测一遍，然后咱们要看现象，那么我就让它一直循环下去，就是个大循环，我就让它一直这么循环检测。有按就按下，我就灯就亮，就是这样子，对吧？那么咱们来看一下，好，没有错误，让它输出这个 hex 文件，好 ，OK， 咱们先把这个摄像头打开，这是昨天留下来的程序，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键盘。这开发板上面的键盘，看这个就是四乘四的矩阵键盘，就是这四个，然后这里四个呢，就这最外面的这四个就是独立键盘，然后这个 key1 呢就是这个，这个就是 key， 就是这个 key1， 看到吗？就是这个是 key1。 好，咱们把这个程序下载到里面去。把它拉小一点啊。好，把这个程序下载到里面去，让咱们看一下现象。好了，现在显示的是个8，对吧？然后我摁一下按键，你看这个灯就亮了，对不对？这个灯就亮，我一放手它就灭了。再摁一下它亮了，再放手，再摁亮了，然后再摁亮了，对不对？好，然后呢咱们现在再这样，我呢让它每摁一次，我让它这个在数模板显示一下，然后呢我摁一次它加一，摁一次加一，好不好？咱们再写一下这个程序，好吧？然后咱们前面就不用管了，主函数下来肯定是让它置一之后，然后进入这个大循环，咱们就在这里面写就行。首先判断是否有键按下，如果有键按下该怎么办？我就要让它加一，对吧？我就让这个 number 肯定有一个数据就需要加一，对吧？那么咱们前面就需要声明一个变量，然后呢这个变量就加一，加一以后呢，等一下，那这里就需要有个括号给它括起来，让它加一，
加一之后呢，咱们在这底下看看，我去看一下，对，得让它显示出来，对吧？咱们还得让它在数码管上显示出来。好了，那么就让它，咱们的数码管是接到了 P1 上面，对不对？ P1 上面，然后 P1 呢，让它等于数码管的断选。这个应该等于 number， 让它显示这个数字。OK， 好了。然后现在啊，这里还要需要注意一点，因为咱们现在没有进行它对它这个位选进行操作，那么也就是说，它现在只能是一个数码管在这显示。一个数码管显示的时候，我们这个 number 啊不能超过10，如果超过10就没法显示了，对吧？那么咱们就用个判断语句 if。if number 等于10的话，我就让它 number 等于0，让它从0开始，又跳到等于10，就是它等于9以后再按一下又变成0，就是这样子。好了，然后咱们编译一下，好，没有错误，然后咱们再把它下到程序里面看一下，好了，它现在摄像头上显示的是0。好，我摁一下按键，还是0，然后又变1了，好，变5了，好，变2了，又变8了，怎么回事？大家看一下，为什么会这样呢？大家想一下，咱们这个按键摁下去这个过程啊，就是摁下到弹上来，它这个时间呢至少20毫秒。那么你看一下，单片机要是执行这些语句，它需要多长时间？非常的快。那么也就是说，咱们每次摁键摁下的过程当中，它就不断的在这循环，不断的循环。也就是说，它首先检测是否有摁键摁下，然后它加，然后等它显示完了以后，它又跳出来以后又检测。那时候咱们还没松手呢，它又检测了好几遍。所以说，咱们这里呢，再给它添加一个松手的这个，就是让它检测一下。就比如说我现在按键是否有按键按下，是，然后是的话，那么进来以后，然后我要等它松手，然后让它退出来，要不然的话它就重复的讲，对不对？那么我们就需要给它一个松手的这个函数，检测是否松手，就是按键是否松开，对不对？好，可以是解释一下这句话，我来解释一下这句话，就是说，当 key 一等于0的时候，说明有按键按下。那么我这里面 while 循环它是干什么？它就检测这个括号里面这个表达式的值是真还是假，对不对？如果我现在这个 key 一等于0的话，那么它非就取法嘛，那变成一 ，key 一等于0是什么意思啊？按键是摁下的状态，那么也就是摁下的状态，那么这个 while 就一直停在这里，也就是说这句话一直停在这里。那么当这个 key 等于0等于一的话，那么它取法就是0，那么 while 就跳出去了。key 等于一是什么状态？就是说按键松开的时候，按键松开以后它就跳出来了，对不对？那么也就是说咱们每摁一次，它只能检测一次键值吧，就这上面这个循环，就这个 if 语句只能运行一次，是不是这样子？咱们编译一下看看，然后呢我再给它下到单片机里，好，自动，好了，我摁一下一，看到吧，再摁一下二，再摁一下三，然后刚才又跳了一下，变成看到有四，晃了一下就变五了，六，然后七，八九，现在又稳定了，刚才又跳了一下，你看刚才又跳了好几下。那么大家看一下它为什么还会跳呢？这里呢就涉及到了这个问题，
给大家讲一下。理想波形就是咱们这个按键的理想波形是什么呀，就是在你按键按下去之前，我这个 L 口是高电平，你按下去以后马上变成低电平，然后呢低电平持续一会儿，然后又变成高电平，对吧？你一松手马上变成高电平，对不对？是不是这个这样子的一个过程。那么实际的波形，这是理想波形，实际的波形是什么呀，它有一个叫做按下，这按下去的过程当中有个抖动，然后闭合以后肯定是稳定的，当你松开的时候又有一个抖动，也就是说咱们在这里检测的时候呢，就是你按下去的过程中当中它会出现好几次高低电平，这样如果单片机，因为单片机的判断速度很快，那么它就误以为你按了好几个键，就是按了好几次，对不对？那么这里咱们就需要一个消抖，然后刚才给大家说过，这边是个硬件消抖，硬件消抖咱们不讲，因为这个不是程序来实现的，咱们只管软件消抖，好吧？那么当按键按下去的过程当中，至少20毫秒。那么这一段时间呢，我让它单片机只检测一次。就是只检测一次这个键值，就是说我只判断一次就行了嘛，所以它就这些抖动就不会有影响，对不对？那么我在这里延时个5毫秒，比如说我先检测一下，有按键按下了，然后我再延时一下，大约就到这或者到这了，然后检测到这确实有个低电平，那么说明确实有键按下去了，对不对？那么到这里的话，我它要是放的话，我肯定在这里一检测，或者它等它出现高电平的时候，我一检测，它检测到有放下去了，放下去以后，我延时一会儿，延时到这里，然后 OK 一检测，确实是高电平，那么说明真的放下去了，就这个意思。那么也就是说，在按下去之前，我需要检测一下它是不是真的按下去。如果首先在这里检测一下，有按键按下去了。然后我再等一会儿，等到这边到这里的时候啊，稳定的时候啊，发现确实有按键按下去了。然后等你松开的时候，我一检测有个高电平，那它是不是松开了呢？那我再延时一会儿，等到这里 OK 一检测啊，确实是高电平，那么说明就松开了，明白了吗？那么这就是叫做软件消抖。那么咱们现在再把这个消抖这个程序啊给它添加进去。怎么添呢？首先再来看一下，先判断是不是有按键按下去啊，那么是第一个阶段，对吧？判断完了以后，我要延时到过了那个抖动期，对不对？那么我们这里就需要一个延时，对吧？延时5毫秒嘛，刚才说了是不是5毫秒，怎么来做，咱们就在它里面，因为它如果检测到以后再进来这个大括号嘛，咱们在大括号里面，在这里面咱们就得延时一个5毫秒，5毫秒是多少，这里面参数是200嘛，对吧？200。好了，延时完了之后要干嘛呀？再次检测，对不对？检测它是不是真的有按键按下去，这里是检测到有按键按下去，按下去以后我把这个抖动去掉以后，我再检测是不是真的摁下去了。OK， 然后一检测，哦，是真的摁下来了，真的摁下来，我要干嘛呀？那么我就要处理这些键值了，对吧？那么如果是真的摁下来的话，那么就 number 加加什么的都有了，然后对吧？然后再看一下这个放开这个过程，看到没有？放开这个过程，放开首先检测是不是有按键放开，然后它检测到是的话，那我是不是得延时一下，把那些抖动那个过程给它去掉，对不对？去掉完了之后呢，然后我再来判断一下是不是真的松开了，是不是真的松开了，
然后是真的松开了 ，OK， 退出了，就退出这个循环，就是这么一样的过程。咱们来看一下，好了，然后呢，咱们把它下到里面去。好了，然后我看一下，一、二、三，大家注意，我手没松开，它就是一直，因为咱们有个松手的检测。四，然后五、六、七、八，看到吗？多按两下，它就跳了，跳快了。九、十，对吧？所以说现在这个按键它就非常的稳定了。不信的话，大家回去可以好好试一下，现在非常的稳定。好，然后这个独立按键呢，讲到这里就讲完了，然后。这个会了，大家剩下三个大家肯定也就会了，好吧，然后这节课咱们到这里，下节课就给大家讲矩阵键盘，好吧。